你是端了什么东西啊？没什么没什么，你赶快吃，你赶快吃。哎，来，我给你发。老妹儿今天又做了什么好吃的？哎呀，来，给你吃，我不饿，来，盒饭给你吃，来蛋也给你吃。快，赶紧吃。哎呀，那行吧，你等我吃完，我们一起吃啊。看着这么大一锅好吃的份上，我就等你吃完了再吃。好烫啊！哎呀，这锅里面肯定是排骨汤。你吃快一点嘛！看你猴几滴烟。来，我给你剥个手剥笋吃吃。多吃点，给你塞饱了就不和我争排骨汤。你真聪明。来，你最爱吃的手剥笋，我给你剥一个，你赶紧吃。我不要，你吃啊，多吃点。什么意思？居然不接我招？吃饱了，我们就吃这个。你都吃饱了，你都这么胖了，还吃什么嘛？你去休息，一会儿我洗碗。终于到我吃好吃的了。这是啥呀？这是黄瓜汤啊！黄瓜汤。哟，今天吃这么好呀，还有烤肠，还有鸡蛋，我也吃一个呗。走，我开胃你，我自己做的，要吃你自己做去。小气巴拉的，这女人翻脸比翻书还快，闻着好香啊！我也想吃。这机会不就来了吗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这是高手！哇，这是高手！这也太厉害了，哇，这个真厉害，这个好快啊！这太厉害了，这。哎，别呀，那太不够意思了。让他也尝尝那根的滋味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我的妈呀，好辣呀！以后我就等着看戏吧。哟，还有酸奶。这就是不给我吃的下场，想想就刺激。以后看你还生气不？哼。
蛋，我一个蛋，你一个蛋，我一个蛋，你一个蛋，我一个蛋。你把蛋都给我了，你吃什么呀？我不吃，这里你买汤辛苦了。还有一个肠，你把这个肠吃了。我不吃，你吃吧，你补补，你补补。我老妹儿对我可太好了，每次有好吃的都给我吃。今天这8个蛋吃的也太过瘾了。哎呀，我去倒口水来喝。球哥被他那么辛苦，这个香肠还是给他吃吧。我还年轻，随便吃点就行。老妹儿怎么跟我换了一碗？我那碗里还藏着好东西呢。我先转移一下老妹儿的注意。你前2天不是想吃手剥笋吗？我们专门买回来了，赶紧。你最喜欢吃的手剥笋，赶紧吃。让我老妹儿先吃点手剥笋，我赶紧把粉吃了，不然等会被老妹儿发现了，我什么都吃不着。这手不笋好吃，好嫩呐、好吃吧？还是我哥心疼我，不仅把香肠让给我吃，还特地给我买最爱的手剥笋。我可得赶紧吃了，不然一会儿老妹儿得吃粉了。这粉不吃的凉凉，得赶紧吃2口。哎，你怎么吃一根就不吃了？喜欢就多吃一点嘛，再吃一根嘛。边吃边偷看他，好怕他发现碗里的东西，就要挨打了。我得赶紧吃，吃完就开溜。居然还藏了鸡腿。哟，今天你吃饺子，我尝一颗。好烫，好烫。